外小姐姐旅行时捡到颗奇怪的鸟蛋，成功孵化养大后才发现捡到个宝了。我带上我的旅行杂志，你带我环游一次，手牵着手之后放肆也不会停止，这样更舒适。我带上我的旅行杂志，忍住为爱的表示，少有的证据一幕幕都被揭示。我带上我的旅行杂志，你带我环游一次，手牵着手之后放肆也不会停止，这样更舒适。我